朋友们好，我是大野猪。本期视频为大家带来的是神子最新最快的攻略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先祝所有点赞投币三连关注的朋友都能抽到公子和神子以及莱伊拉，大家可以关注野猪我，有什么问题可以私信问我。天赋优先一技能，然后大招普攻不用升，命座建议零氪月卡玩家抽灵命就可以了，有钱的老板请随意。核心命座为126，武器选择增益专武最好，天空之卷和天夜浮梦其次，四星武器首选流浪，然后侠礼，接着黑岩。圣遗物方案有三套，一是金套，使用这套就需要和草系角色配对来打激化反应。第二套方案如雷四件套，这套组队相对灵活一些，可以配合草系、水系、火系角色打反应。第三套方案就更灵活了，可以选择2+2，也可以是80精通和15雷伤的2+2。圣遗物主词条，十字杀选择攻击或者精通，空之杯优先选择雷伤，然后攻击精通。李之冠在暴击合格的情况下选择暴伤，没有的话就暴击。一般来说暴击起码在 50% 以上。至于配对的话就太灵活了，配草系、配雷神、配水系都可以，只要队伍里面缺挂雷、缺副 C， 把它组进去就完事儿了。接着来说一下对于神子的抽取建议，如果新人朋友原石不够又不能氪金，而且没有雷神，这里建议先存原石抽雷神。如果你已经被神子的外形所吸引了，一直在犹豫要不要抽啊，这么漂亮我要不要放弃，那我建议你抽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了，反正这个白花花的大腿你们都看到了，玩游戏不就是为了开心吗？不就是为了漂亮帅气的角色吗？这是神子1到90级所需的材料，这是三个天赋全部满级所需的材料，普攻不加只需要2/3。最后向大家求个点赞三连，我每天都会分享最新资讯、原始活动、攻略教学，朋友们可以点个关注，每天花几分钟看看，以免错过各种福利哦。